大家好，现在介绍是的产品叫做 Go MIDI。那 Go MIDI 它可以把 MIDI 的声音转成光的讯号。我们有支援两种的灯带，一种是点控的，一种是群控的。那我先就点控的做展示。那展示先解释一下，就是说必须要一台 MIDI 的一个键盘，它有一个 MIDI 的输出 port。然后把输出 port 透过我们的界面，透过一个 micro USB 的线接到 Go MIDI 上面，然后后面就是接调灯，那调灯的电源哦，就是按照我们的建议这样接好。那当你在弹 keyboard 的时候，它就会有一个对应的灯光会出来，哦，或者是说我们播 demo 的音乐。那刚刚我讲到这个是一个点控的灯条，我们在这个模式是让它全部都是亮一样的颜色。那中间这个按钮呢，是可以切换不同的模式。我现在切到的模式就是属于一段一段一段的，那一段一段就是这样子，就这个，它不同段的。那我们来放一个 demo 的。也可以切换回原本的模式。现在就切回去分段的模式。那接下来我们展示的是一般群控的灯条。群控的灯条意思就是说，它是所有的颜色都是一样的。所以我们在弹音的时候，它每一段出来的每个音所触发的颜色都是一样的。好，我们来播放一下 demo 的。所以这是目前比较简单的展示，然后不管是群控跟点控的方式呢，我们现在的配色模式都是比较单调的，那日后会开发出更多不同的配色的样子，如樱花色系啊这些不同的配色模式，然后再 demo 给大家看，谢谢。